A total of 40 international students from 24 countries studying in China visited Guizhou province from June 2nd to 7th. During the tour, whose theme was on China's countryside, 20 students held exchange activities with local middle school students in Sandu Shui Autonomous County on Monday. 我觉得这边的朋友们、小朋友更热情，然后我们唱歌的时候，还有跳舞的时候，他们的反应特别棒。那些帅哥，他们在那边都是穿着那个民族服装，然后那个跳舞的非常震撼，还有那个乐器声，就是整体表演的整体，我觉得都是非常完美的。所以我感觉他们从小在学校这个环境下就学习这个他们自己的文化，传承的非常好。两位同学他们唱了《我在贵州等你》，对，非常的感动。我到这一句我在贵州等你，我就流泪了。他们的传统服装，还有他们的舞蹈呀，都非常的，还有他们的音乐乐器，非常的有意思，对。因为他们来学我们的文化，就是一个互相的交流，他们也展示了自己的文化嘛，我们也会很热情的去向他们这个展示我们自己的。